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梅。看，我的花又到了，好几个啊！现在我们把它打开啊，然后种上。这个是玫瑰花，这个是淡紫色的。这回的苗好小啊！哦，这个花开这么大了。这个是橘色的，橘色玫瑰。这个是混的，有粉有橘，好看哈！好看。打开种上，好漂亮啊！拿去种。哎，快点帮我也要看你种花呢。这一个花池我们全部种玫瑰，种上，漂亮吗？你看，哇，橘色、粉色，太漂亮了吧！种上了，漂亮。对，这样，橘色都开花了。你看这个是混的，你看这里也有橘色啊。哇，看，这个开的最大的，开的最多。这个叫什么玫瑰？黄色玫瑰吗？橘色玫瑰吗？橘色，妈，你看这里怎么像粉的一样？好漂亮啊！对呀，我都想拍照了，还想跟这个花拍照啊。这棵没有开花，都是叶子，叶子挺多的。这一棵是紫色的，淡紫色的玫瑰。你还不会劈它？这么简单。种好了，玫瑰种好了，总共5颗。5颗不同颜色的玫瑰花种上这一格花池。中间第2格是种绣球花。这个花也很好看的，这个花，看，叫什么花不知道吗？四季开花午夜梅花。午夜梅。午夜梅花，都放哪里啊？你看咯，绣球花旁边那里不是还空着而已，和那个是同一种。这里，哇，你是买了2颗啊？怎么种啊？这样，都可以。要拔掉啊！大家都叫我拔掉哎。拔掉你要种放哪里？直接丢吗？难道？种放那里吧，那里。不可以。那拔掉吧。拔了，给它拔了。这个椰子树小梅要拔去种放其他地方。然后这里种这个。这个它不会开花，只是观赏。绿绿的。1年4季都绿吗？对，那棵也已经种好了。种好了。这一篮花池种的是那个绿植，然后呢这边是绣球花，中间有黄莲，还有这边是玫瑰花。我们把这个椰子树种放这里，长大了就漂亮了。不会移植了，就固定放这里了。
这个椰子树已经种好了，我们给这些刚种的花浇一下水。这里种了1棵，这一排种3棵。可以了，现在开始去那边工具房了，先搅拌砂浆吧。还有一个花还没有开，现在打开。这个花是这样子的，能种活吗？看，这是花吗？看不出来是花，但是上面写着开花之后很好看。叫什么花？我看一下啊，它也没写叫什么花啊，它就写开花之后就美如画，然后那个香味很浓。种上，开花才知道啊。你搅拌这么多，等一下用完了，然后天没黑，那我们再来搅拌一点。Left, right, left, right, hand, left. 现在难度越来越高了，要把那个空心砖抬上去，太高了不好抬。这个位置就是我们的窗户，我们留的有窗户的，现在看不出来，等切上来了就能看出来了。Hello， Bella。
可以去蚂蚁。蚂蚁了。好多不吃了。这上面这里你要把哪个都能。打三架，打三架，打三架，打三架。你看一下干不干？干吗？干了，就这样水。现在越来越高了，气都不好气。现在直接站到窗户上面来了。看这个房子跟我差不多一样高了。要开是啥？二个蝴蝶。它是真蝴蝶。多少发呀？没看见，发200。我靠，你这样子，我不敢了。等一下。还有喂。现在我们的这个工具房已经砌了这么高了，下去的话，这些都比人高了。然后后面如果我们要砌这边的话，我们得想办法垫高了，不然你看这些东西我们要越是要往上抬，然后下面呢也越来越少，上面越来越高了。这里就是我们窗户旁后面，到一定的高度，我们要在上面倒一个梁，梁里面放钢筋啊什么的，然后倒水泥这样子。
又来我们的菜地摘菜回家做晚饭吃了。看我们这个长豆角，密密麻麻都是豆角。这边呢已经过季了，这边是四季豆，过季完了，叶子都快看不到了。我们摘豆豆。这里也有一个南瓜，种的太成功了啊！这个豆豆叶子很茂盛，结的豆也多。摘了一个瓜，一把豆，又够一顿了啊！密密麻麻都是豆啊！还有好多小的。只摘了这边，这边都还没摘，已经一大把了。哇，我们这个黄瓜要过季了，看叶子都黄完了。又没有黄瓜吃了，都是黄的了，都是黄的黄瓜挂在上面了。现在看，好明显啊，这个黄瓜黄黄的挂在这里。这里还有一个可以吃的，对。这里好像也有一个，要摘回家做种子喽。看我们这个小米辣，长得好好啊，结了好多。今天天要黑了，明天我们摘红的回去晒干，当那个干辣椒吃啊。感觉就长这么大，这个是本地茄子，收获满满。今天晚上的晚餐，这里也有一个大的，哇，好几个茄子啊，都掉了。总是没有袋子，观众都说你。回家，这是回家的路上。没有带什么工具，顺便去干，然后就摘的这么多。拿袋子来，又是一袋有机蔬菜啊，像是去超市回来一样啊。今天晚上就吃它，买肉就可以了啊。走，回家做饭吃。